改装车到底哪些能改，哪些不能改。今天我就拿我自己这台飞度来给大家来做个案例啊，免得大家以后改装被1087。至于这个1087什么意思啊，懂行的可以在评论区给大家来解释一下啊。我们现在开始谈。大灯是完全可以改的，不管你是改什么激光啊 LED 啊都是没问题的，但是要注意啊，色温不要超过 6000K 都是可以改的。像我这大灯也是换了一个全新的。中网呢也是可以随便改的啊，像很多人奔驰的车改成满天星，改成直瀑式啊都是没有问题的，只要不要改变尺寸就可以了。还有一点就是这个标啊也是可以改的，比如说本田换一个红头的本田啊也是没有问题的，但是你不能改变这个车子的品牌，你不能说上个本田上面放个讴歌。前后包围呢也是可以改的，但是要注意啊，前后的公差不要超过5公分都是可以的。轮毂完全是可以改的，但是前提是不要改变轮毂这个尺寸。比如说我原厂是15寸的，我现在换了也是一个15寸这个轮毂啊，这是完全合法合规的。避震器呢要根据你每个地方的不同的法规啊，大家如果想去改变的时候呢，上网先去查一下啊，有的地方是可以改的。第一，脚牙避震可以改，但是不能改变你的车身的高度。第二呢，气动避震是不可以改的，这个是违法的。车身的颜色呢随便改，像我这个车呢上面贴的一些简单的一些贴画啊，前面风挡一些小拉花，这些东西是不需要备案的。注意不要超过车身30%都不需要备案，包括像我这个车全车做了银色的漆，因为我的原车也是银色，这个也不需要备案。包括如果我想贴磨砂色的这个银色也是不需要的，如果要超过车身30%那一定要去车管所去备案一下。还有一点，车身颜色不要超过3种都是没有问题的。车子的内饰你想怎么改你就怎么改，什么星空顶啊，各种各样的翻毛皮啊都是没有问题的。但是只有一点你们要注意一下啊，就是座椅的数量不许增减啊，这个东西是违法的。别的东西你可以为所欲为，想怎么改怎么改。很多玩瓦罐的兄弟啊喜欢在这个车顶加那个行李架啊，注意啊，这个也是可以的啊，只要高度不要超过30公分啊都是没有问题，这是合法的。排气这是坚决不能改的，你会发现如果在路上被拦下来，交警叔叔第一个就看你屁股后面这个排气有没有一个突出的泡孔。下一期就跟大家来聊聊如何在合法合规的情况下把自己的车改得独一无二更帅。持续关注一下。